Today day three， 早上哦，我们昨天有去买面包 ，then 我们有去买 peanut butter，then 我的女儿吃喝买咯，老公 drink coffee。Today 我用 brown coffee machine 来 roast the coffee，nice or not？ Very nice。Then afternoon。Because 哦，它这里的东西很贵，所以哦，那个鸡根啊，啊，我们也是吃切小小块的。然后哦，现在哦，饭后有 rice 啊，然后我们煮鸡粥。还有很多啊，我们去做 market 啊，我们买啊。看。And then 啊 ，market 的东西都很贵啊，这个 pizza 十多块啊。吓死人！新币十多块，哇，这个也是很贵很贵，鸡蛋也是很贵，新币赛都贵。哇 ，grocery 都这样贵啊，何况，然后我们没有买水果，因为它的水果 super expensive。然后国人 no choice 看 cost 啊，吃 potato chip 啊。啊，它的 potato chip 也是 expensive 啊。Potato chip 都 very expensive， right？ $8 在 Singapore dollars。你在做什么 ？Seven six 啊。新加坡才多少钱 ？3 哇 ，double the price， and then some more eat so very unhealthy food。哇，好吃吗？好吃啊，有皮有漆。我这样不？好吃啊，自己煮说自己好吃。OK。Okay, what? So after that tonight， 等一下我们再 video 吃什么？我在吃。我们去 market 买东西 ，then 我跟我女儿跟老公讲，不可以在外面吃 expensive。昨天这样吃一点点东西，百多块新币，所以哦，我们乖乖，看无挪灯来，所以要 save money 哦。追到有哈、啊，所以昨天我们去哦。Fail。因为什么有时候哦，挪灯来哦，他很 shy， 所以他第一天他没有出来，所以哦，我们在追咯，哦，希望有啦哦 ，keep you update。This is our dinner。We buy the pizza and we bake it at home。Wow. Mm-hmm. Looks nice. Nice, isn't it? Pull up. Just see your soul. Okay. Good.贵族的人来这边也是很高兴。嗯，你那边还多少？我们还算是那种，我们是那种就没看的哈，我们不会认识的。那船吗？这是龙啊，你那去。这边搞一点文化，加分。这边好像，
他们的餐都是低价的，好像我们听说的白菜汤、肉啊、牛肉啊。是吧？这边放的高兴的很，这样，两片，再打万一片。就是你叫我随的时候，好像可以吃鸡汤了。虽然我们喜欢吃内脏。没有，我说，经历了。经历，西餐有啊，有去吃那个，好像当年罗马那样。但是，但是让你喜欢放高汤。我去了。这什么歌啊？看，这皮子。对啊。好吃啊！哎，我要吃。我这边也在吃。我这吃不下饭了。啊？吃不下吗？吃饭了吗？买饭还是我？有啊，有的。Okay. Talk to me about it. Papa, it's good. Papa, you didn't touch. It's just you. Yeah. We can also get the pizza. Come on. Thank you, everyone. I just don't say that. Oh, I just say that.Tomato and spinach, a little bit. 鸡蛋花。你姐姐爱你姐鸡蛋。鸡蛋花。Yes, spinach, 然后这。给我讲。哇，大厨大厨！来，你看。哦，鸡汤啊，东北的啊。这个 spinach 汤啊，你弄啊，在这边啊，其实也不是很贵，跟新加坡差不多。是吗？新加坡5块多，它7块。你5块多是在巴沙买的？多少一点？巴沙哪里有价？那上面加个菜没？哦，你看，那太贵哦，要吃斋。吃也是吃好菜。是咩？这是好菜咩？好菜哦，这边没有。没有咩？我那干锅。我新加坡，我真的看到了。哦，是啊，我这里是看到。胡椒粉。来这边，变毒拉了，我的手臂凉了。跟人家一样去抽，是因为冷吗？冷吗？哎，幸好你娶个老婆会用去抽身哦，不然的话，这边很熟的。是有些啦。要用的时候再拿啦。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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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好新奇！好料不？好料是吧？哇，好料嘛！哇，好滴呢 ！After pizza，second round。
OK， 我们先吃先。那这样子大概披萨就30块新币，我们这样子就高了，一个人30块，这个是最便宜的哈，装修。30块新币可以给我吃。哇，我家。如果早餐、午餐、晚餐加到来，给我吃3天，这边就吃一餐。吓死人，这边的人。贵到靠边。你说他工钱高吗？不然的话 ，how to survive？ 多问题了。OK 啦。OK。